诗篇第5篇，大笔的诗交予圣乐长，用分的乐器伴奏。上主啊，求你听我讲，知我的苦情。我的王，我的上帝啊，求你听我求救的声，因我对你祈祷。上主啊，早迄时求你听我的声，早迄时我对你恳求，搁听候，因为你毋是喜爱罪恶的上帝，邪恶你袂容允，骄傲的人袂当徛伫你面前，做歹的人拢是你所怨恨。讲白贼的，你要灭因；杀人甲奸诈的，拢是上主所厌恶。毋过因为你丰盛的慈爱，我会当入你的殿，心存敬畏，伫你的圣殿敬拜。上主啊，因为对你在长等我，求你照你的公义带我行正直的路。因为因的喙无老实，因的心恶毒满满，因的牙后是开开的梦，因的舌咬葡萄。上帝啊，求你定因的罪，互因含落家己的计谋，因为因背叛你，罪过真重。求你甲因赶出，所有找你做避难所的，求你互因欢喜，互因欢喜出声无停，因为你庇佑因。愿遐喜爱你的名的人，拢因为你欢喜快乐。上主啊，你要赐福互义人，你要用运费，亲像金牌，四面为因。